电影版《三生三世十里桃花》近日曝光了老凤凰哲言的照片。只见由罗晋扮演的哲言头上长着斑斓多彩的羽毛，下巴上的胡须也把罗晋往老凤凰方面靠拢。现在看官方发布的照片，比路透的感觉好点。还有热心网友翻到了小说中哲言的外貌描写，说影版做到了尽力还原。除了哲言上神、鬼君擎苍、素锦天妃、玄女阿离、白浅上神、太子夜华的定妆照近期曝光，官博还特别放出了团子哭戏的花絮。除了这些，网上还流传出来了老艺术家陈佩斯老师的绿幕照，可惜没有穿戏服，所以不知道演哪位。